人红尘梦，相思又何用，如今我怎会相思的怕，曲终人亡你就我，曲终人亡你就我。完美的旧梦，九九第一次还是不错哈，蛮好听的。这首歌跟我有非常深的渊源，为什么？因为是台湾谢雷的歌曲，可是在新加坡唱红的这位我们的前辈歌手叫朱家哈，他就住在我家楼下，我住11楼，他住7楼，所以每天都会看到他。常常有上 YouTube， 你还有在唱这首歌啊，不错，还蛮多人喜欢听的。那我想到马上来第三首歌曲，刚才唱两首华语歌曲，第三首我想安排一首福建歌哈，很久没有唱福建歌，也只有在我们这个舞台的这个节目啊，我们才可以听得到一些方言歌曲，所以呢，给您带来一首福建歌，这首呢也是我很喜欢的歌曲，可是呢都很少机会唱啊，所以今天呢我们来试试看，来回味这首90年代怀旧的方言歌，对不对？有戏呢，骚矮的。我是车会着拖袂，对，是不是车着拖？我拍较久的
你的花。喂啦，我这边交通很好，有停车位。你那个要赶紧来。对对对，你那个要快点，那谁？你那边行过，把咱出来，有发生代志。我不要买去啊，你去买去，你快。你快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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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你看，你看，你看，后面人，你看，人家直直直，讲话无老实。我你看放冰箱。放你走，你看啦，好啦，知影过期啦。各位亲爱的观众朋友，啊，我今年吼，咱这个所在的咱的，这个歌吼，叫咱的大日子。